神童张新阳为什么会陨落？张新阳的这个事情大家都知道了吧？以前全国有一个有名的这个神童，连续跳级，十岁就参加高考，十三岁读研，十六岁读博嘛。但现在呢，张新阳过得并不好啊，就在一个出租房里面，是吧？卡里面他说只有几千块钱，啊，整个人都有点颓废消极了。那怎么一个神童就变成这样了呢？这个事情呢，原因有很多，但最主要的问题呢，还是出在父母身上了。这个事情我估计啊，你也会这么想。但另外一个问题，你想过没有？就是如果能重来的话，他的这个父母应该怎么样培养这个孩子，才有可能避免重蹈覆辙呢？好了，那今天啊，因为我本身是学教育心理学出身的，我就从我们专业的这个角度呢，来谈一谈我个人的一些想法哈。那么给所有的这个父母跟孩子呢，做一个参考。第一个，孩子聪明也好，孩子不聪明也罢，一定要帮助孩子找到自己真正热爱的专业或者说事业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这个张新阳呢，我看了一下啊，他的这个本科、研究生、博士啊，他这个研究方向、专业都是数学方向的。我不否认这个孩子有这方面的这个天赋，但是对于这个专业研究的这个兴趣上呢，我认为他是不充足的。啊，至少到后来就不充足了。这个你从他硕士期间发表这个论文数量就看得出来的。他在北航读博士的时候啊，就是说这个学校规定需要发这个两篇 SCI 论文才能够毕业嘛。张新阳最后磨磨蹭蹭才毕了两篇论文出来，写论文过程让他极其痛苦嘛。这侧面实际上就说明这个专业让他很痛苦。哪怕一开始是喜欢的，到最后也不喜欢了嘛。啊，因为如果说你要真心喜欢这个专业的话，就张新阳这个脑子的话，怎么可能才写出两篇论文呢？同样是神童，韦神大家都知道了，韦东奕是吧？核心论文25篇啊，你别说韦神了，你别说神童了啊，就正常学按学习规律你读上去的人啊，你像我们杭州有个杭州电子科技大学是吧？就在我们当时的这个大学边上的这么一个学校嘛，其中有一个叫做张志维的人，硕博连读期间啊，硕博就一个正常人啊，他就发表了19篇的这个 SCI 论文啊。他是真心喜欢这个专业，所以说哪怕发表论文这个事情再难再苦啊，也是高产如母猪。哎，张新阳只憋出2篇的话呢，实际上就说明这个专业他到最后就无碍了吗？没有选择好啊，或者说至少没有引导好、保护好孩子的这个兴趣。父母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他是负有很重要的这个责任的。第二点呢，就培养孩子啊，要顺着规律来的，哪怕是神童的，你也要顺着规律来的。你张新阳是神童不假了，因为你就想吧，十岁啊，也就是我们小学2、3年级的时候啊，他就可以去参加高考，而且还能够考上一个本科学校。他考上的这个学校呢，叫天津工程师范学院，是吧？全国范围内的这个学院不算太有名，但是按张新阳的这个水平呢，实际上你多学几年的话哈，大概率可以进更好的学校的。哎，但是老弟觉得行了，啊，上吧，是吧？成为这个中国最年轻的这个大学生去吧。然后就上了嘛。完了，大学读了3年之后呢，本科老师实际上是建议这个张新阳父亲啊，带孩子去德国深造，因为德国对于神童的培养呢，哎，还挺有自己的一套的，啊。张新阳父亲又没有采纳这个建议，继续读研，继续读研，成为最年轻的这个硕士生，啊，然后读了3年又读博，成为最年轻的博士生嘛。名声当然是好听了，张新阳成了最年轻的大学生、研究生、博士生，但是后果也很现实的。由于张新阳很多知识都是跳着学的，所以说根基不扎实嘛，这就导致他在硕士跟博士期间很多课啊，他理解起来就很费劲。我估计他对这个专业兴趣的这个下降，就是从这个阶段开始的。所以说你要这么算下来的话呢，张新阳父亲其实是有2次改变孩子命运的这个机会的。第一次呢，就是选择让孩子上大学的这个时机。你别那么着急，缓几年上可能更好。第二个呢，你去德国深造，是吧？按照擅长教神童的那些老师那些方法，你去培养张新阳啊，可能会有更好的这个效果，是吧？哎，但是这2次机会的话，老人讲这个老爹都错过了啊，在逆规律而动的这个道路上呢，反而是越走越远。第三点，千万别把孩子呢当成实现自己理想跟面子的工具啊！任何人都不要这样对待孩子。回顾张新阳父亲刚刚对这个小孩子做出来的这个人生选择的过程啊，你说他最终目的是为了孩子好啊？当然是为了孩子好，这个我们是得承认的。但是你说在这个过程当中的话，他是不是也有私心呢？也没有有那么几刻是为了自己面子着想的呢？是不是也希望这个孩子能实现自己年轻时没实现的这个梦想呢？啊，这个事情老爸没公开承认，但我认为可能会有。啊，这个东西其实要不得的，一个是容易让人疯狂，
二一个呢会导致亲子矛盾啊，因为孩子一旦发现，一旦意识到你的这个私心之后啊，有的时候会跟你反目成仇的。第三个的话，你别只顾着开发孩子的智力啊，千万别忽视孩子的性格成长，尤其是逆商。其实神童这个群体的话呢，你要总体来看，最终成长成才的这个比例不高的，失败居多。共性原因就是很多家长他只注重挖掘这个智力，忽视了性格塑造。你像魏永康的妈妈，像这个张新阳的爸爸，都有个共同特点，你只要把书给我读好好了，其他事情不用管的，我们会把你做好的，哪怕饭我都可以一口一个喂到你嘴边去的。这样一来的话，孩子一是缺乏独立能力，二容易加剧孩子的那种狂傲性格嘛，是不是？神童本来智力水平就超群，容易傲视众人的，完了你平时还把他捧得跟小皇帝一样的话，这性格一来的话，好了，没法跟人交往，二来的话呢，抗挫折能力极差吗？那你说初中高中知识的话，神童凭借天赋是可以轻松碾压的，但那更高级别的这个研究生博士知识呢，尤其是到了硕博阶段，尤其是涉及到苦哈哈的写那个论文阶段，他就不是说你光有智力就能解决的，他还得毅力，还得规范，还得抗挫折能力，还得耐心，一系列的这个非智力因素嘛，你缺乏这个事情，你就很难顺利干成。魏永康也好，张新阳也好啊，最后不就折在了这些任务上了吗？是不是？相反，我说一个神童被培养成功的这个案例啊，你就是曾经微软这个全球副总裁、微软中国董事长以及前百度总裁张雅琴嘛，中科大就之前不是搞过个少年班吗？张雅琴就是少年班的一员，12岁就因为这个神童表现被招进去了。但这个张雅琴的这个成长经历呢，就跟前面这几个神童不大一样了，他老妈就在一个工厂里面上班的，根本就没时间管他，是吧？就让他自己发展，是吧？生活方面的反正就是说是给张雅琴很多独立自主的空间啊。而且这老娘虽然说别的没给，但是在这个教育孩子过程当中说了一句非常重要的话啊，他就让这个张雅琴不管以后去哪里啊，妈妈希望你静静的走好自己的路就可以了。你看说的多好啊，静静的走好自己的路就可以了。实际上想想也对嘛，你都已经神童了，其实静静走自己的路，你别指望他称王称霸了，自己高兴了，选对路了，你就走下去了就好了嘛。你只要静静的走下去了，高兴的，你就凭借神童的天赋异禀，成就不可能差到哪里去的，是不是？你像现在的这个伪神，我们就别去打扰他，就是对他最大的这个善意，就让他沉浸在自己的这个世界里面，静静的走自己的路嘛。他热爱数学，就让他沉浸在数学里面，多好！这几年有成绩的，又在北大任教，同时的话呢，还带动了这个全国奥数屡创佳绩嘛。张爱琴当时他就记住了母亲的话，他学习没压力啊，就是在自己兴趣的领域里面海阔凭鱼嘛。有问题呢，主动问问老师，问问同学啊。有一次还把这个问题问到了顶级的这个美国专家这边去了。完了，美国专家呢就留意到了这个人，最后呢就把他带到了美国啊去深造。啊，然后他呢也是凭借着从小养成了这种抗挫折能力跟毅力啊，完成了美国导师给他的这个严苛要求嘛，啊，在学术方面做出了很大的成绩啊，发表了40来篇顶级论文，是吧？同时博士论文是满分通过的，后来又读了这个哈佛的商学院，是吧？最后呢就在全球顶级的这个互联网公司打拼了嘛，先微软再百度，你看，这就是在尊重规律。注重性格培养，不强拗孩子，是吧？让孩子在兴趣的这个海洋里面自由翱翔，是吧？这四个前提下培养出来的成功的神童案例嘛。那我总结出来的这四条启示的话，不光对神童适用了，对我们正常孩子也适用呢。哎，我认为同样适用。哎，你建议你把这四条规律、这四条经验收藏下来。当然我不用收藏，因为这是我总结出来，我不用收藏。但是我需要跟大家一样去践行、去落实。我女儿今年3年级。是吧？我在教育方面懂的东西再多的话，最终还是需要一件一件去做的，靠一个细节一个细节去落实的，是不是啊？行胜于言，我跟大家呢一起共勉啊，咱们争取一起呢做一个合格的父母，无愧于孩子，也是无愧于自己。